江南造船厂在建造一艘新的舰艇，并且外形神似中国海军052 D 型导弹驱逐舰的船舰，但在某些方面有所不同。例如，这艘新船可能没有安装导弹垂直发射装置，并且在机库前方也没有预留导弹垂发装置的空间。这些特点表明，这艘新船可能是一艘海警船或者其他类型的舰艇，而不是一艘以战斗为主要任务的军舰。所以，有军事专家初步研判，这艘船舰可能属于中国海警，也就是说，这是一艘海警船。根据谷歌地图的卫星图像缩放比例，这艘船舰的长度至少达到150米，宽度约17米，推测排水量约为7000吨。至于052 D， 根据我国海军公布的相关数据来看，052 D 型驱逐舰的长为155米，宽18米，与谷歌地图拍摄的数据相差无几。如果真的由退役052 D 改装为海警船，我猜测这艘052 D 应该是昆明舰，无他，就因为它是首艘服役052 D。毕竟造得越晚越有后起优势，就比如变态版的052 D 淄博舰，全长约173米，舷宽20.8米，吃水约6.5米，除了排水量少点，除了垂直发射筒少点，你就说跟055还有什么区别？而且按照旧的不去新的不来的逻辑，所以被改装的只能是052 D 昆明舰。但是这艘在建的舰艇与052 D 型驱逐舰相比，上层建筑有所前移，这应该是想让指挥室更加靠近和了解现场，说明这艘舰艇就是为了近距离铁链缠斗而建造。在南海我方海警与菲律宾对抗的视频，想必大家都已经看过了，都是铁链对抗的那种。如果指挥室在后面，将导致海警船不好掌控方向。当然，建筑前移会导致前甲板空间减少，但海警船的前甲板本来就是用来按照高压水炮的，这并不需要太大的空间。至于后甲板一片空白，并且没有安装垂发装置。有人说，宽敞的后甲板则是用来容纳更多的直升机，不过我认为直升机肯定会装备的，但我想装备更多的可能是无人机。我们不妨来剖析为什么。就拿南海仁爱礁来举例吧，菲律宾知道用船只冲刺的方式进行运补是不可能突破我们海警的防御圈的，但是由于我国坚持不开第一枪的原则，所以菲律宾就采取无人机投送的方式补给坐滩军舰。对此，我国其实是并没有什么应对办法的。用直升机拦截捕获的话，又追不上人家灵活的无人机，搞不好直升机的螺旋桨会吸取对方无人机，容易对我方造成伤害。如果用常规无人机的话，按照对方无人机能够拉上100斤的补给的动力，我估计常规无人机都会被拉着跑。所以我断定后甲板的预留空白应该就是给特种无人机用的，就是可以撒网捕获的那种，就算不是，起码是能够干预对方空中运补的无人机。此外，还有报道指出，这艘疑似海警版052 D 的新舰可能会装备 HPG-45 型130毫米单管自动舰炮，其射速60发分，单炮顶得上陆军一个122毫米榴弹炮的炮营，对海打击性能将非常强悍。如果这艘舰艇真的是海警版052 D， 那么它的服役将极大提升中国海警部队的火力和吨位，对周边国家的海警船形成压倒性优势。曾任美军太平洋司令部联合情报中心主任的美国退役海军上校卡尔·舒斯特指出，052 D 型舰乃为执行远海任务所设计，若中国海警使用相同舰体，代表其计划扩展行动范围至近海，甚至突破第一岛链外。所谓的第一岛链位于西太平洋，直北起日本群岛、琉球群岛和台湾，南至菲律宾、印度尼西亚、大巽他群岛的链型岛屿带。这个概念最早出现在冷战时期，当时美国为了遏制以苏联为首的势力的扩散，所提出了所谓的岛链战略。现在苏联倒塌，美国转而将矛头瞄准中国。自从美国提出重返亚太后，就通过加强在该地区的军事部署和合作，来维护自身的利益和地区稳定。同时，第一岛链也成为了大国博弈的焦点之一。第一岛链的地理位置非常重要，它位于太平洋西部，控制着进入西太平洋的主要航道，对于海上交通和军事行动具有重要影响。因此，第一岛链也被视为亚太地区的战略要地。而我国打造海警版052 D， 说明我国已经开始布局远洋巡逻，拿回我们该有的权益。我想大家都知道，虽然我国屡次重申南海属于我国领土主权，但别人还是一样如入无主之地一样随便进出。而我国碍于所谓的不开第一枪，那就拿别人一点办法都没有。你去驱离吧，人家从另一头开走，这就相当于白跑一趟。
你们说是吧？这个时候就有人说，我国南海不是有一条国际航道吗？外国船只享有无害通过权。无害通过是指在不损害沿海国的和平、安全和良好秩序的前提下，外国船舶可以不经沿海国的事先同意，连续不间断地通过其领海的航行权利。不过，你要先理解什么叫无害。把核潜艇开到你家门口，有没有害？没有害到你吧，但是主动权并不在你手上。当人家对你发动攻击时，也是致命一击，是不是这么个逻辑？就像乌克兰说加入北约是他的自由一样。当我们有了可以远洋巡逻的052D 海警船，就可以把这些图谋不轨的船只拒之门外，直接让他们连南海都不让进。毕竟有害无害，我们一查就知道，主动权在我们，或者说有害无害就是我国一句话的事。你要知道，一个国家的领土范围是一回事，有能力去拒止又是一回事。052D 海警船的出现，说明中美博弈的结果已经一目了然。美国一直自诩为世界警察，但事实上他不仅没有做到，反而还让世界越乱。如果硬要找个词语去形容的话，那就是监守自盗或者知法犯法吧。而我国的海警却是真正的警察，成为世界警察无非就是开出第一岛链而已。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拉惹雷南国际问题研究院国防与战略研究所研究员许瑞林也说过，052D 型海警船作为一艘大型远洋海上巡逻船，代表中国将计划派遣海警加入第一岛链外任务。尽管我国拥有2艘全球排水量最大的万吨海警船，也就是海警2901和海警5901，现编号为海警5901，但考量日常维护，仅有1艘常态化部署在南海。但在继万吨海警船之后，中国次一级的海警船腰斩至仅有5000吨，因此排水量7000吨以上的052D 型弥补了两者间的真空。052D 型海警船可频繁执行远航任务，且较其他国家的海警船占有吨位优势。比如日本海上保安厅所属的福岛级海警船吨位是世界第2大，满载排水量达6500吨，但仍逊色于中国的052D 型海警船。052D 导弹驱逐舰又称中华神盾，本身配备有 HLGP346A 型相控阵列雷达，其动力系统为2台燃气涡轮机与2台柴油机组成的柴燃交替系统，航速可达29节，续航距离约4000海里，相当于7000多公里。如果不改内部配置的话，用作海警船简直就是杀鸡用牛刀。自2020年起，中国已向北太平洋渔业委员会登记，展开北太平洋海域的渔业巡逻活动。今年更向中西太平洋渔业委员会登记，在该渔场派驻26艘海警船。中国海警巡逻遍及太平洋，也是该区的第3大海事安全部队，仅次于美国和澳大利亚。一些人认为，我国这种行为是在西太平洋地区增加军事存在，可能导致紧张局势升级，甚至冲突发生。不过，鉴于我国渔船在西太平洋国际海域屡次被美国海岸警卫队屡次强制登船检查的行为，这些人的说辞显然是荒谬之极，是站不住脚的。众所周知，手握真理就是道理。如果没有海警船伴随护航，估计我国的海货价格还要再翻几倍。还有，我国亚丁湾护航的壮举，大家都应该听说过吧？就是 052D 导弹驱逐舰在干的事。如果海警船升级，便可当可接手军方任务，并将军舰调回印太地区执行其他任务。毕竟用军舰护航商船本身就一点不务正业的感觉，一群拿着冲锋枪火箭炮的穷苦海盗，你打赢了不痛不痒，打输了或是被伤害到，那也是奇耻大辱，就像胡塞武装说击中美国航母一样的道理，是吧？海警接手护航任务后，可以让军队退居幕后，保持神秘感和威慑力。同时，海警也是培训和掩盖军队具体人数的地方，因为海警跟海军本身就有共通性，再算上南海拒止和接收美国世界警察的称号，简直就是好处多多。而我国052D 导弹驱逐舰改装海警船，再加前段时间第10艘055服役，说明我国海军装备已经进入新一轮的更新换代。055恐怕要全面取代052D成为主力战舰，而海上作战平台也由055转移到航母，